见到他们的时候不是这个样子，今天再见到他们的时候真的非常感动，非常的感动。我们训练的时间不长，也没有集训，但是能够有这样的成绩，姑且不管今天谁能够获得前三名，每一个人都是最棒的奖励。再度给我们掌声鼓励。谢谢我们刘老师奖励。好，揭晓形象奖。这个时候有人就说不要叫到我们的名字。四号梁志怡，请出列。十六号张雅纯。22号高佩杰。30号李莹莹，以上恭喜。